2014年的5月19号早上，那我在我家住的楼顶，纽约，森林小丘，这边呢是纽约的整个景，早上的春天的早上，你看到没有？那边有飞机飞到拉瓜迪亚机场，然后呢，更远的地方呢，那个建筑是纽约的曼哈顿，帝国中心，再往左边转的话呢，那边是世贸中心。那2001年的9/11，当时被炸掉的世贸中心，现在建了更高的建筑，100多层楼。那接下来再往左边走的建筑物呢，就是美国最有名的华尔街。那这边呢是森林小丘 Garden， 很多一战时候建的。很多的一些别墅非常的漂亮，然后这边呢像森林一样。那这个是纽约很繁华的市区，但是呢在繁华的市区还有这么漂亮的公园。看这个是 Jeff 的学校 PS101， 明天呢刚好这个学校就是100周年，学校会有庆典。那这边呢是很纽约的一些远景的地方。